185马力，配一个大 G 桥，这是黄金比例。整车质量8吨多重，拉大里干深松，不管你干什么活，这个车绝对完美。力涡动力6缸发动机，进口的卡拉罗前桥，带着缩式换挡，16+16档位，动力输出760、850、360升的一个油箱。后轮胎是徐州甲字18.4杠38的轮胎，强升强降3组液压输出。老铁们，车子在山东临沂，关注慧凯8点钟直播。